台湾第一点。哇，鬼头刀，即马是鬼头刀大出的时阵，所以咱来小琉球经济的时阵来，什么鬼头刀的物件伊拢食。这是阮家的特色。特色吼，这爸爸掌，啊一个。爸爸掌是爱先生过拍好，甲落去爸爸掌，不是讲生的鱼啊，你爸爸掌。就是爱安尼拍过。哦，厉害来的，厉害啊！鬼头刀鱼干。吃哎，真好吃呢！啊，这沙崩嘛，这么点。所以你在剪什么？我在剪这个后叶马尾。哎，这我们在海里常看到啊。我们会把这些啊带到这个芒果树下，会小琉球种芒果。对，来，这就是我的芒果园。啊，你安尼可能伊会咸死吗？对，特别的。对，这样子的话，我其实蛮想吃吃看这个芒果是什么味道。所以这是小琉球芒果吗？对，小琉球仔长虎的芒果。我觉得小琉球芒果都带一点点咸的。因为这个是什么？这个是我们冰箱独特的吃法。哦，它叫啊。夏天，台湾的海岛呢是最迷人，而距离台湾最近的小琉球也是夏天热门的旅游景点之一。你除了可以来到花瓶岩浮潜看海龟，还有潮间带的生态、乌鬼洞、美人洞这些知名景点之外，小琉球还有很多令人难忘的美味。今天我们就来当一下小琉球人，来过他们的一天吧。Let's go！小琉球不只是距离台湾最近的离岛，更是台湾本岛附近14个岛中唯一的珊瑚礁岛屿。而最吸引游客前往的，就是可爱的海龟们。这是我人生第一次踏上小琉球。根据我的经验，想深入当地的生活，绝对要从最接地气的传统市场着手。现在跟着我出发吧！来到小琉球，有一种东西，有一种食材，你不得不知道，而且如果没有吃到它，等于没有来过小琉球。是什么东西呢？来去看一下。来，只有在小琉球才会有的，就是鬼头刀鱼干的粽子。你也知？你做偌久啊？我啊，做足久啊。过小琉球吼，无食到鬼头刀鱼干吼，讲唔通过啊呢。讲爱食到小琉球鱼干。意思就是说你去到新竹没有吃米粉跟贡丸或者去到台南没有吃空肉饭或者是叉城意米，然后你来小琉球你没有吃到鬼头刀肉粽，你来干嘛？你等于没来耶，对不对？阵游客来吼，拢买1粒2粒，对，较停来又买。10粒啊！真的鬼头刀一般来讲，咱拢是煮啥？一般拢煮啥？切一个当吃。切一个。嘿，滚猪肉。滚猪肉。哦，炒面豆啊，煮咸。炒面豆煮咸糜嘛，对不？就刚刚你讲创到变成肉粽。肉粽。肉粽，你安怎想到？人迄足久拢有迄肉粽。人家很久以前就有了呢，我们现在才知道。这肉粽就搁吃搁好吃搁软了搁拌好。所以咱若鬼头刀，咱来先做成鱼干，鱼干来包在肉粽内底，所以它取代了里面肉，内底就敢若鬼头刀，无猪肉无啥嘛。伊这甲头有缀烟钱，干猪肉，咸蛋，搁一堆香菇，搁鬼头刀。其实料蛮多的，料多味美，用鬼头刀下去包肉粽，这也是只有我们在小琉球你才会出现的，而且小琉球的鬼头刀是出名的。鬼头刀是台湾海域的热门鱼种，每年的5月到7月，鬼头刀会为了追逐飞鱼而回游到台湾附近的海域，成为夏天最容易丰收的热门鱼种。对于小琉球的妈妈们来说，夏天如果没有了鬼头刀，可就很伤脑筋喽。所以啦，当然也要吃看看小琉球限定的鬼头刀肉粽是什么滋味啦。爆鬼哦，很香啊，月桃叶。用月桃叶下去包的，一开始就是一个月桃叶的香味。
你要不要蘸料？还是买咱先来吃原味，加原味的。哇哇，鬼头刀伫对，鬼头刀内底，你内底，咬下去就有看到了，咬下去就看到了，要咬了。好，请用。甘味啊，甘味，哦，好香，好香。要不要一个？鬼头刀的那个味道哈，在这边，在这边。鬼头刀的那个味道哈，它会哈让你在前面吃粽子的时候，你会觉得有点霸掌，这剩蓝波掌，它凉，对不？然后吃下去。用了啥？米有会差鬼。然后鬼头刀的鱼干咬到了以后，你开始有一个，你用咸味，你会用清咸吗？很清咸，所以清咸就不腻口。然后它就有那个咸味的鱼干，好舒服哦，清咸的，吃了你人也清咸哦。好香。因为鬼头刀鱼干配合爱用料热情，所以它就有咸劲。但是不腻耶，它不腻口。来小琉球一定要吃到有跟鬼头刀相关。哇，好赞！呵，你们来一个。好啊。因为小琉球才有鬼头刀鱼干的粽子。鱼应该是我在台湾少见哦，还是用那种就是猪大肠自己关的。这个是原味的大肠。一般都没有，小琉球还有。那现在比较少了，现在还是有一些是用肠衣啊，那也不错了。而且是在购买啊。这用粽子嘛，很好吃。呢。这个我们小琉球的孩子出门去就是回来就是要出这个，都要来买。这个酱料是自己用的，都很好吃。你要不要香菜？果然，到市场才能尝到最道地的好滋味。在小琉球岛上唯一的传统市场里，除了各式小吃、青菜肉摊，当然也要去看一下当地鱼摊有什么新鲜货吧。哇，鬼头刀，这应该是母鱼吧？对不对？公鱼比较漂亮，头也比较尖、比较圆、比较大嘛。而且我们来问老板，大姐，你好，你好。你现在在啥？这是什么鱼？这是迄个4点大红烟。4点啊？这是较有的。这个季节才有的。对。鬼头刀也是这个季节吗？对。为什么？因为一年头啊，即马这个时数到迄个8月到结束。安尼？拢算旧历啦。拢算旧历。旧历咱就即马是鬼头刀大出的时阵。对。所以咱来小琉球经济的时阵来，什么鬼头刀的物件伊拢食有。伊就是这个时阵来多白肉粽啦，一个卤猪肉啦，卤猪肉，一个客家小炒啦，一个炒饭拢会使。小琉球除了发展观光，大部分的居民还是仰赖渔业生活。大姐自家有船队，老公跟儿子负责出海捕鱼，一次出门就是2-3天，有时丰收，有时就你知道的嘛，捕鱼跟投资一样，有赚有赔。所以大姐说，今天就拍谁鬼头刀只有1尾。一般来说我们在这个季节啊，你一天可以卖掉几尾鬼头刀？1斤啦！我操，1000多！一天可以卖1000多斤的鬼头刀1尾这样几斤？这套3-4斤，3-4斤。你看我除一下，1000斤除以4，250尾一天呢。
干妈，卖250尾，好强哦！所以你看，可见在小琉球鬼头刀被需要有多么的多啊，也多么的重要。其实我觉得好像你来小琉球，你就代表鬼头刀。然后这个季节也是它大出的时候，渔民大家会知道什么时候我们是不可以捕捞鬼头刀，而且那个时候你在这边也不会捞到嘛，对不对？渔民嘛不伫家嘛。伊个季节无到就是无鬼头刀。哦，季节不到就是没有鬼头刀啦，然后你也不用担心它会不会你捕到小鱼或者是繁殖的问题，是吗？对哈，因为是浮水鱼，所以你免烦恼这种问题。哦，浮水鱼，所以免烦恼。为什么浮水鱼的免烦恼讲也产量？季节性到来，哎呀，季节过伊就无伫小琉球附近。它就去产卵了。对。哦。哎，这就是讲安尼。哇，白肉鱼呢吼，白肉。这就是鬼头刀的。鬼头刀的吧？鬼头刀的鳍刚才就这杯嘛，无什么鳍嘛，对吧？伊个鳍就拢已经裂开啊。安尼，哇。哦，你很厉害呢，阿姨。你从几岁就开始啊？我幼起一直台即摆做阿嬷，讲偌济。幼起，你即摆看起来幼起，无咱们差不多5、6年尔嘛。看起来才幼起。38年以上啦。38年，啊，你唔就差不多前几档啊就开始处理。哇，好厉害哦！你看他切鱼的那个，不是？嘿，第一名的呢。厉害呢哦，阿娘喂。第一名会使假吗？哎，哇，厉害，好厉害哦！我搁带恁做鬼头刀的迄种鱼片哈。38年的功力，果真是骗不了人。大姐说要做鬼头刀鱼干，就是要先处理鱼肉的部分，下刀要利落，厚薄要均匀，这样做出来的鱼干才会好吃，晒的才会均匀。而处理好的鱼肉，还得先用特制腌料腌上1夜，才能去它秘密基地晒鱼干。哇，啊，这个就是你们晒这个叫鬼头刀鱼干的地方哦。哎，对。哎，这里袂歹呢吼，没有任何的遮蔽，绝对有你拍干那干嘞。哇，而且就在港口旁边，这里好漂亮哦。哎，对啊。哎，妈妈，那边是对。那边东港啊。那边东港，啊，高雄那边。啊，对。啊，咱正对面家嘞。这恒春啊。这恒春。好。啊，那边唔得大鹏湾。大鹏湾伫这边。哦，大鹏湾伫这边。对。哦，大鹏湾在这边。嘿。哎，好酷哦，这里就看到对面了哎。对啊，所以你跳落去收会到啊。你确定收会到？会啊。会到？系啊。你捌收过哦？我唔捌啦。好来，咱这摆你已经腌过酱料了。对。生过啊？生过啊。会当跟大家分享一下什么独家配方吗？啊，这个豆油甲迄种糖尔。豆油甲糖。哎呦，这简单。啊，油啊就袂使黑白讲啊。哈，油袂使黑白讲。来。好来，你拍安怎拍？安尼拍。对啊，那个可以给你。嘿，安尼退开。嘿。啊，再抹平。嘿。哦，安尼。啊，这大概拍偌久？拍2日。2日？系啊。等下，我小借问一下哦。所以你在剪什么？我在剪这个后叶马尾草，我们会把这些啊带到那个芒果树下。小琉球种芒果。对。啊，你安尼可能伊会咸死吗？就会特别的咸。台湾第一点，你这安尼拍，啊，海鸟也袂来甲你拖走。袂啦。正经的。海鸟哪有遮济？袂啦。那会无？恁遮拢对，恁遮哪拢无海鸟啊？奇怪呢。阮遮拢有迄种即落尔啦，无啥物海鸟啦。是哦。啦，这毋是海鸟的栖息地。所在，对。安尼。对。哇，那这样也蛮得天独厚的，难怪它可以晒飞鱼鬼头刀鱼干。啊，这是阮遮的特色。特色哈。对。这白巴掌，啊是要，即个即马当地人咧买，就是即马即个这句。啊，白巴掌是爱先生过拍好，甲落去白巴掌，唔是讲生的鱼啊落白巴掌。就是爱安尼拍过。哦。拍过了后，今仔日拍啊，暗就爱收开，啊明仔载搁拍。对，啊，搁拍到中昼，下昼2点就收开。就收起来。哇，好香哦，有那种烤肉味。
好香好香好香。好啊，那我们就等它晒好来去做粽子，好不好？要对。我来拔掌。大姐说，鬼头刀鱼干是小琉球人的传统零嘴，还能应用在各种料理之中，可说是当地人的百搭食材。现在我们就拿晒好的鱼干去找丽华姐学包肉粽吧。月桃叶嘛，咱讲的，怎样用？这要三平，这个头含头，这个八柳用，这个搭凹安来。凹安尼，嘿。安尼。嘿。凹安尼。内底搅饭。底米底落后。好。但是伤济哦。先得，你先包一个我看卖好不好？好。要不，我很久没有包粽子了耶。这算讲按我是安拢较济米，米按这个吼，这个用一旁，盐钱大概放落。我若听恁遮拢咧黑白讲伤济，这哪有伤济？这敢袂伤济？袂啦。盐钱放这旁吼，小朋友拢袂新的南山的蛋沙，伊才有一块香肠啊。嘿，他说吼，压在旁边啦，这样压在旁边最好，你知道为什么吗？你就给它压旁边哦，小朋友他是直接先咬到，他就不会没有咬到肉了。对。其实你看哦，妈妈们最怕什么？上惊囡仔拢无食啦。搁食这个，你加这个一堆香菇，猪肉两块。猪肉两块，香菇一堆。你这个料很多哎。加一块迄个。好，安尼。搁加。哦，厉害来的，厉害这。鬼头刀鱼干，好香哦，好香哦，哇！你安尼会当包偌济？一盎？头30-40粒。30-40粒，他们真的很重本，料很多，料多味美。这土豆吼，大概米几粒吧？土豆米几粒吧？安尼，甲砍起来。安尼敢有够？安尼伤济啊！过一支啊，等怎样来？好，来拗来，直接拗来，直接拗啊，拗来。这个三平啊，爱扣安，扣好落。嘿，扣落，安尼。你这边边角角你无用就好。嘿。你这个爱，这个角爱背落，背落安。哦，还要再一个啦，嘿啦，安尼外向。哦，我已经会折了，我就把它那个。这个安尼啊。香菇较干一粒嘛，好不？猪肉2块。这个太大块。咱这种叫做什么粽？这种是鬼头刀肉粽。算南部粽。南部粽跟北部粽的差别是对，好不好？无口味的关系。口味的关系。米先炒。米爱先炒过。米炒是用在卤料的汤落。才会香，才会好食。哎呦，迄步呢吼！因为按这个是蛋片沙肉粽开，纯花火母。花母蛋片好花枝吧，大啊用。懂了。哇，还是要用它的那个原汁那种卤汁有没有下去炒这个炒米嘛？你看它是有这个油葱，然后还有花生，对吧？还有它那个汁下去炒，这个就是。香很香哎！哇，这就剩米安尼，袂搁落去吹尔，其他物件拢熟的嘛。其他物件拢熟的啊。拢熟的啊。算水滚好，按这是啥的？水滚落，看按偌济时间，你就干开啊。就爱干开啊。好啊，所以这个东西现场就能吃了嘛。对。是哦。好来，我吃一个，你给我绑的，我来吃看卖。真好吃呢！这炒饭嘛，就好吃呀。真的很好吃。这鬼头刀炒饭，我跟你讲会很好吃。对。它不像鱼肉，它像肉干呢。对，它是肉干。来，它像肉干，它真的像肉干呐。它真的是肉干啊，对不对？但它是鱼哎。我再撒点芝麻就可以下酒菜。好啊，然后那来这。好吃哎！这鬼头刀鱼干的美味真是太惊艳。
丽华姐说，这也是外地生活的小琉球人会挂在心上的老味道之一，所以这每年坚持手工柴烧，煮上个把钟头才能完成的美味，别忘了来吃一颗哦。吃饱了，一起去海边散步吧。哇，厚实群礁，我们在这个小琉球，这算哪一边啊？小琉球的东边。小琉球的东边有个厚实群礁，看很多人都来玩独木舟，然后那边还有人在潜水的，然后那边还有一个港口，啊，还有一个人在干嘛？大哥。哎，怎么称呼你？我叫阿明。阿明哦，阿明哥你好。你在剪什么？我在剪这个厚叶马尾藻。厚叶可以看一下吗？可以啊，可以啊。厚叶哦，这我们在海里常看到啊。是啊。厚叶马尾藻，它就叫做马尾藻。对。它在冬天的时候啊，会快速成长，然后在低潮区啊。那这个呢，我会在这边，就是因为我要在它打上岸的时候呢，顺便干掉的，对，来捡看看有没有 OK 有没有打上岸。是这个吧？对，这就是厚叶马尾藻是吗？对，这个呢叫厚叶马尾藻。那它呢，它长在低潮区啊，对，它对生态里面啊，它是一个。在5月的时候啊，通常都是一些小生物啊，它的繁殖季节。那当它太小的时候，离开母体之后呢，它必须要躲在这种那个马尾藻的下面。好，所以呢，像一些螃蟹啊，然后一些阔鱼类，对，所以它会躲在它的下面啊，它不被看到就对了，对，不会被掠食者看到，是它才可以躲过幼小的时期。那当它长得更大的时候，它就会离开了。所以它马尾藻啊，它在这些生物它繁殖季节，在一个很重要的位置。所以你说冬天的时候马尾藻会开始暴涨，对。那正常来说的话呢，它冬天长，然后到了梅雨季节呢，它梅雨下来之后呢，因为那个下雨它是淡化，对，淡化，所以它会海水失衡，所以它的根就会烂掉。它就浮上来了。对，浮上来就被海浪。然后潮差一退下去了以后，然后你就可以在上面捡得到，就是根系烂掉的马尾藻。对，那你捡这样要干嘛？这个呢，它有很大的好处哦，在小琉球啊，我们会有种植那个芒果。小琉球种芒果，对。所以这是小琉球芒果吗？对，小琉球栽赃湖的芒果。这芒果有一种黏黏海风感，我觉得小琉球芒果都带一点点咸的。因为这个是什么？这个是我们冰箱独特的姓法，它叫台湾第一点，小琉球种芒果，对，所以呢，我们会把这些啊带到那个芒果树下做堆肥。你真的没听错，小琉球虽然土地贫瘠，但种出的芒果听说风味非常独特。大哥说，以前马尾藻的数量十分惊人，常常大雨过后路边就是一堆，但怎么会用马尾藻做堆肥呢？因为呢，它那个马尾藻啊，它除了它是天然之外呢，它有那个微量元素。对，所以它放在那个芒果树下呢，做养分的吸收。所以我们小琉球芒果呢，就会特别的甜。特别甜，你用马尾藻下去，马尾藻应该属于咸的吧？对。啊，你可能一杯咸死吗？没啊，因为一根拍大料，我们是把它埋在树的上面，然后让它经过雨水，然后太阳，然后它已经分解了之后呢，就慢慢渗透，所以它被根系所吸收。还有这样子的，所以小琉球的芒果是很有名的，非常有名啊！我第一次来，我还不知道小琉球芒果很有名呢。真的吗？好厉害哦！我真的不知道哎。比如说我们屏东才有芒果啊。
对，那小琉球也因为它也在同一条对面就屏东嘛。对。哦。那早期呢，小琉球它不产芒果，只是后来我们发现了芒果它在小琉球种植的话呢，它非常容易种植。当我们把它养活之后呢，因为小琉球我们所有的水源啊都是吃牡丹水库走海底边来的，所以呢我们不可能那么浪费拿牡丹水库的自来水去灌溉。对，所以呢它直接利用雨水或者是它直接往下扎根去溯水源，因为小琉球它早期它是一个珊瑚礁岛，那它现在隆起之后呢，下面就有干净的水源，因为下雨之后呢，它的自然水源就会到地底下，所以它会直接去找水源。哦，懂了，原来是这样哎。后叶马尾藻，然后回去做芒果的堆肥肥料。对，好棒，所以现在可以吹。好。没想到吧？原来马尾藻不只提供海面下生物的栖息，有安全的地方可以躲藏，还能喂饱海龟。到了陆地上断根之后，竟然还能提供给芒果养分。阿明说，离岛除了海产，什么都不方便，什么都贵，所以这马尾藻算是老天爷给小琉球的礼物。来，这就是我的芒果园。哈，你的芒果园好奇特哦。对，它就在城市的。其实说实在，小琉球多大？小琉球呢只有6.8平方公里。对，在6.8平方公里，家里有个芒果园。是。干爹好，又是干爹了。所以在这边这一片的芒果园都是你的。对，你们是从上一辈开始就种？对，上一辈就开始种。所以在老长。对，老长在小琉球靠海嘛，所以它的土壤是很盐分比较高，对不对？然后之前它都是种一些叶菜类，比如说白菜啊、高丽菜，然后土豆，香蕉。可是后来我们发现呢，种这个芒果呢，当你把它种下去，把它固活了之后呢，因为小琉球的水源不足，对，好，那我们小琉球的水啊，都是从靠天，对，所以我们把它种活了之后呢，它就直接把它放养做自然工法。所以你看我们的没有在除草，因为你把它除草之后，你是不是相对它的一些矿物质啊，就没有了。对，因为现在的应该说有机农业，也可以说有机跟无毒农业是一样，所以这边应该算是有机，可以说有机吗？算有机，对，有机无毒。你知道为什么吗？你看它杂草丛生，不要觉得说杂草表示它没有撒除草剂。对，没错。但蛮厉害的一点是，你就这样放都不用理它，对，你只要丢这个，对。我们在这个季节啊，剪了这些之后呢，后叶马尾藻洗干净，对，然后呢，我们就会直接放在树根，距离树根啊大概50公分，等于算是施肥的概念。对，施肥的概念，你要把它放在远一点的地方，因为你不能放在树头，它的养分太强。对，这样子的话，我其实蛮想吃吃看这个芒果是什么味道的。真的吗？就是带点就用盐分，然后靠天养的芒果园。对，它是一个很天然的礼物。好啊，那你先放肥料，好，然后我们等一下可以尝尝看吗？可以啊，可以，欢迎来。那我先把工作做完，我再。阿明说，小琉球岛上的耕地不多，居民们都不是专业种植，而是在自家闲置的空地种几棵。虽然土地贫瘠，只靠老天爷的雨水灌溉，加上马尾藻的加持，却也意外有了天然的好滋味，也让我们更期待小琉球芒果到底有多美味了。这个芒果算是什么芒果啊？这个呢叫金黄。那因为呢，我们没有施打农药，对，所以呢，它在这些啊，你看这些都是过阴，所以啊，等于点掉一瞬，它上面呢就会有黑点，对，对，可以直接把它采下来，就直接做芒果青。哦，这是拿来做芒果青的。对，啊，我们有可以直接吃的吗？有啊。可以把现在直接加，在家里有是不是？对，在家里有。它有很多种吃法，除了是可以腌糖之外呢，它也可以直接生吃，加那个酱油、蒜头。哦，南部有这种是吗？我吃过这种，对，这很特别，这我们小时候都是这样子吃法。罗贝贝啊，要不要咬一口？不要吃这么多甜，要削皮啊！不要吃这么多甜，削皮我就吃啊。好，我等下削给你吃。好，哇，你讲青顺，吼，让你感受谈恋爱的滋味。情人果 ，Let's go。
阿明说，小琉球芒果的特色就是要让它宰蟑螂。当初学美发的阿明哥退伍回到了岛上，因为自家就有芒果园，结果的时节都要蔬果，为了不浪费，做成芒果青，却也成了岛上维生的主业之一。哇，那你们每一年这样做芒果青要花多久时间？通常在过完年后啊，到3、4月，3月底应该了不起了。因为呢，接下来啊，它就已经会硬壳了。那硬壳，对，硬壳就变成它要做那个熟成的芒果，后熟。对，那这个呢，为什么我会把它采下来做芒果青啊？你看我们的那个，因为我们没有喷洒农药嘛，对，所以呢，它会被那个果蝇叮到，所以它就会有这个黑色的点，卖相不好。对，卖相不好。它只要熟成之后，卖相不好。但是真的内行的人哦，只要看到这样就知道说这不弄油的啦。对不？无唔对。照你来讲，爱食这个对啊。是啊，但是有一挂人伊嘛是该看品相，对，精水。把它削完了之后呢，通常呢像这种啊，我就会把它再切的比较厚切一点。对 ，OK。待会的这个把它做完之后啊，我可以切一次，我腌制完成。好。我把它切的这样子厚切的时候呢，我们就可以把它丢到这里面，然后先做那个清洗的动作，然后再腌制。那是一般水嘛，对不对？对，一般水。哦，好期待哦！这种芒果青吃起来不知道会怎样。来啊！你想生吃吗？来，都唔讲菜都你爱食。我煞袂记的，你先加一水。我有准备蘸酱哎，这样加几水？有吗？拿个蘸酱来，吃咸的试试看。好，来。你要泰式的吗？对哈，新口味。来，拿来。这样子做是等它酸，等它慢慢咬。所以这是小琉球芒果吗？对，小琉球宰蟑螂的芒果。这芒果有一种黏海风感，我觉得小琉球芒果都带一点点咸的。因为这个是什么？这个是我们冰箱独特的吃法。它叫台湾第一点，伤酸啦！好吃啊！生涩呢。但这很怪哦，你吃起来有没有？对，酸涩、酸香，但是你好酸。咬完之后，怎么感觉还想再吃一口？它的涩啊，就是因为它是果树类嘛，所以它现在还没有成熟的时候啊，它里面酸涩的物质，所以我们待会呢，反过来看一下，先用盐啊，把它去除那个涩味。哦，笑人呢，赞了，来。所以这个你的酸鸭青里面，它有不同种的芒果，是不是？是，有几种？我呢会有土芒果，土酸鸭，土酸鸭好吃。土酸鸭，爱文啊，然后呢这个是金凤，嘿，是三种也口感啊是不同款的，对。哎呦，做3种，对。如果说芒果青有不同的口感和味道，还没吃都说不准。削好的青芒果要先用盐巴拌匀，去除苦涩味后，倒掉涩水，再拌入糖，整个搅拌均匀。等腌制入味后，冰冻就可以吃喽。这里你说有3种芒果，对。它里面呢会有土芒果，然后有爱文，然后还有金黄，这3种。好，我们试试看。好，我现在试试看，猜不猜得出来哦？我这个人呢是从外形看的，好不好？哦，好喝哎！你的那个咸，你是放海盐是吗？对，它是海味的咸呢。加上了一点点海味呢，它就会提升了这个层次。很好吃哎。对，所以它里面呢会有酸，然后有甜，然后又有咸。一般我们吃到的鲜果，有些人喜欢吃有酸涩的，生涩。对，这边呢，这真正是咸酸甜，这样有没有？哆来咪这样，咸酸甜，好吃。那这个不一样的。对，我再试试看。我还不知道，我要先3个比较过才知道。它每种的口感不太一样。刚刚吃那个跟这个就
2种不同的口味，哎，对，它是不同的口味。哎，这太神奇了吧！再一个。有不一样的口感，对不对？哦，这个比较酸啊，这比较酸甜。所以你猜出来这3种是什么了吗？以大小来说，我们的金黄是最大颗的，对不对？对。这个是金黄，你确定它是金黄吗？它比较大，它切的片比较大。我是看切片，我吃不出来了。哦。但是我觉得它应该是金黄吧，这叫做金黄土酸艾文。来，我公布答案。这个呢，这个是土芒果啊，头酸啊，因为它口感会比较酸。OK， 因为它是比较土种嘛。对。那这2种呢，它已经经过了接枝，然后呢再分出来的那个品种。所以它会越来越不酸，越来越不酸。哦。所以这个是土芒果。土芒果。偷见了。然后这个呢是艾文。那我还猜对一个。对。真的是用猜的，因为只剩它，我还不知道它是艾文。然后这个是金黄，这是金黄，对，哎，真的像你说的，是很酸，对，有酸，对，一点点酸，没错。来，我跟你讲，你自己给，你用手拿走，对，你试试看，好啊，对不对？它会有回甘的那个咸味会出来，你等一下，然后呢回头的咸。比较脆。我跟一个蚂蚁在聊天，你知道吗？它吃不到酸的真的。它只吃甜的。但我呢，你说要挑哪一个最喜欢哦？哎，好难选哦，因为它每一种都有每一种的特色跟风味。对。我跟你讲，人家说酸鸭青叫什么？情人果嘛，情人果，偷酸鸭吃起来，就是交往到那个蜜月期差不多快结束了。对，生到北动了，你来就到地修蛋姐，等一下好不好？的那种感觉。然后呢，再交往下去呢，它又会回甘，就会变成我们的这个叫做金黄，对不对？最刚开始，一开始初恋无限touch是什么？对，我跟你讲，叫做艾文娜。哇。我喜欢，好吃，这3个都好吃，果然3种芒果青都各有风味，但阿明哥说他家今年的芒果熟得慢，还得等一阵子。但他知道有个在地人开的冰店吃得到小琉球当地宰蟑昂的芒果，难得来一趟，当然要冲一波啊！所以这是小琉球芒果吗？对，小琉球宰蟑昂的芒果。宰蟑，但我们刚刚听那个阿明哥说，要宰蟑要花很多的方法，时间，对，因为它要在树上放比较久，而且它承担的风险比较高，是有可能在熟成的过程，因为它很甜，你可以先吃看看。那你们为什么会有宰蟑昂的？特别去找，我们都会跟在地小农配合，都是一些80、90岁的阿伯、阿公，然后他们就是会去顾，然后它在宰蟑昂会有比较高的风险，是因为它很甜，蜜蜂会去叮完之后就没有那么完整，可是它就是很好吃，而且这是艾文。这个一般来讲，它是艾文，因为很多外面的芒果冰的话，当然会用金黄。因为我从小在这边长大，我从小吃的芒果，我眼中只有艾文一种，所以我当初回来开店的时候，我就是坚持只用艾文。土芒果、金黄、艾文，中间那个等于算是它比较没有那么的酸，也比较没有那么甜。你说艾文吗？在芒果青，因为我刚刚吃的芒果青，它是土芒果吃，透酸鸭是很酸。对。金黄呢是没那么酸的，比较带点甜。对，它艾文在中间就会，它在2个的更中间。可是土芒果比较适合做芒果青，因为它的芒果味比较浓。但是艾文的话，它熟成之后会比较好吃，因为它那个芒果味会比较香。这个在台北很难吃到，因为台北的芒果它变成是还没熟就要送上去，它为了运送过程。我觉得小琉球芒果都带一点点咸的，是我喜欢的。咸甜混，它是带一点点，我只能说那就是海味了。对，因为你可能对于盐没有那么敏感的，你可能吃不出来，但对我来说，我就觉得，
这芒果有一种，黏黏海风感，厉害。哇，好舒服哦。然后我可以再介绍一下我们独特冰箱吃法，因为这个是什么？这个是我们冰箱独特吃法，哦，它叫燕窝啊。台湾第一点，它叫燕窝啊，印尼金丝燕。原来老板娘之前的工作有接触过燕窝，回到岛上意外发现燕窝竟然和芒果很搭，这么奢华的吃法，我怎么好意思不吃啊？所以你就把它加上去，直接加吗？对，直接加。你可以先把中间剥开。好恶哦！你可以先把中间剥开。我很少吃燕窝的。你在别的地方吃不到。像我们这种干口人的没有，讲什么燕窝，对吧？燕窝，来小刘才可以吃到燕窝，哇，太死，直接到，完整都到。而且它不会强调艾文的芒果香气，可是它又带健康跟营养。真的？哇，吃看，这样子吗？这样一起吗？对，一起。然后你让牛奶跟芒果在你嘴巴里面，你看那个一丝一丝就是燕窝。不一样这感觉很不一样刚刚我们还没有在吃到燕窝之前的那个冰，它是一个奶香味，加芒果的酸香味。但是你知道燕窝进去了以后，它好像有一种调和感，它把整个的味道入口以后，它变得很清爽，它变在调和它而且不会抢掉任何一个味道。哇，芒果可以多吃。而且燕窝让芒果的酸不见了，还是我刚刚吃的比较甜？不对啊，那我来吃一个没有燕窝的。我跟你讲，我确定这个燕窝啊，它让芒果变得没有那么的酸。而且你要吃到果皮的那个香气其实小琉球芒果还有一个特色，就是你讲的刚才那个果皮香气，对啊，因为它是仔章鹅，那个香气其实在仔章鹅的芒果上才会出现。因为它就是在很表皮，所以其实我们不会把皮削掉很多。可是如果你不是仔章鹅，你不这样子做的话，你吃起来就会带酸。就成效。但这个不会。对，这完全不会。它会有一个到鼻腔才出现的芒果香。我小时候就是都爱这一味。真的哦，我小时候喜欢，到长大自己开芒果店。对，芒果冰店，而且坚持就要用小琉球芒果。你是小琉球人？对。你有离开过小琉球吗？我有到外地念书，然后上完大学在台北工作4年，然后大概10年前才回来，因为爸爸妈妈、阿公阿嬤都在小琉球，所以我们是为什么会让你有这个动机想？因为很多人以前就从林强的那首歌有没有向前行开始，大家都觉得哇，我要来去台北，我要来去大城市来这里打拼但是到了我们现在这一辈的人，就开始有一种我哪里都可以生活啊！是我回到我的家乡生活，我家里人都在。什么样的机会让你就想要OK， 我想回小琉球了？因为小琉球的话，它真的学校就只有到国中，所以我们如果想要求学的话，我们高中就必须独立的去本岛生活。那时候我在台北待了4年，其实我蛮不习惯那个步调，跟整个天气。你在小琉球，你很少下雨，而且你几乎都是晴天。其实我一直想要回来，因为我的家人都还在，而且我觉得就是刚好这边观光开始发展，然后就想说挑战看看，就回来岛上。那您原来学什么？资讯工程。所以你看，读了这么多书回来开不能这样讲啊，也不能这样讲。资讯是纯粹自己兴趣，因为你知道读了资讯之后，发现自己不适合当工程师，因为坐不住。所以我觉得。台湾就是一个这么美好的地方，你可以很早的赶快去发现你想要做什么。台湾呢，也就那句话，麻雀虽小，但五脏俱全。你到各个地方、各个乡镇、各个外岛，
你都可以找到属于自己的一片天空。所以你想去哪里，不是听来的，不是我听说怎么样，那里可以怎么样。所以你有机会的话，你可以去找寻一下属于你自己的生活，也许它就在你从小生长的地方，也不一定。看完了今天的节目，有没有什么获得呢？如果有的话，记得按赞、订阅、分享，还有开启小铃铛。